谢。首次公开生静宝的全过程，老公、家人还有 SHE 的好姐妹都在一旁陪产。田馥甄和 Selina 还唱起了组合的经典歌曲《美丽新世界》。看到 Ella 难受时，大家都忍不住落泪，这场面太令人动容了，小伙都忍不住泪目。Ella 此前还带着静宝参加 SHE 的演唱会，大家都把她当自己的孩子，互动超有爱。回看这个生产过程十分艰难，不过 Ella 都坚持下来了。妈妈真的太辛苦了，母爱伟大，不是一句空话呀。